组委的第一位新闻发言人，相信在座的各位已经非常熟悉了，他就是很多媒体朋友的老朋友，这位东先生，严嘉荣女士。担任北京冬奥组委的新闻发言人是我的荣幸，同时也感到这份沉甸甸的压力和责任。衷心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北京冬奥会新闻宣传工作的支持，新称谓赋予我更崇高的使命。发言人团队将以及时、专业、公开的原则，高标准、高质量，为全球媒体做好信息服务，竭尽所能为赛事每一位记者朋友提供帮助，陪伴大家一起采访好、记录好、传播好这场奥运盛会。我呢，从事国际交流多年，也刚刚从联合国机构任满回国，结识过不少的国际友人，包括外国媒体记者。我将秉持着真诚、专业的精神，与中外媒体进行沟通，向国际社会及时、准确、全面地介绍冬奥组委各项努力和工作。